你们有看过这种钓鱼小废物吗？开箱这个小废物，你们看这个，靠！我们以前会玩那个小鱼啊，我们就是把这个小鱼钓起来啊。可是它长得蛮不像鱼的，看得出来是什么生物吗？那这里还有一支钓竿，可以置放在这边。这个钓鱼机厉害的地方就是它要自己转，它是要自己去拉紧，放开的时候它就开始转。好，它开始转了，有没有？然后你就要赶快钓，你不赶快钓的话，它到时候就已经转结束了。快要停了，对，就是会这样子拉紧，开始。靠，这怎么歪掉啊？全部的鱼都被我钓走了。好，它也停了。